OK，我们现在来看这一台少见的 DM821哦，这个比较少处理到。那主诉的问题是无法正常的做一个开机运行的一个动作，那充电呢会红灯、绿灯的在闪烁。我们现在来测试。先开机。现在测试一个充电的状况。按键板有受潮，所以按还是一样需要用遥控来做一个启动动作。我们先拿出充电座，插电。一镜到底，所以镜头有点晃。你现在来做一个充电是否灯会变来变去的一个状况哈。那目前充电中。推一下。等一下影片的呈现呢会快转，会用快转的方式不然影片会太大，影片时间会太长太大，容量太大，上传时间会比较长。这是它绿灯的 ，OK， 它不会再变来变去，不会有任何杂音。OK， 那我们来测试遥控器拿出来简单测试一个出门扫地回家的一个动作。目前的一个状况都正常，行进啊、吸尘啊，或者它原本不会动的主刷你原本卡一堆灰尘的主刷也都会正常的做一个转动运行的代表说你不会再遇到扫地的时候扫了一段时间，结果尘盒里面的灰尘没有说很多，然后也扫不干净的这个状况发生。OK， 那我们遥控器拿出来做一个返家的动作，返家应该这个，我先暂停，然后返家，返家。我现在正在找充电座。空间太小了。是找不到吗？应该是找到了。我刚后退的时候空间不够大，一直撞到椅子。OK， 以上完修，完修。大致上是这个样子。以上是完修测试影片，给您参考。